你对老板有意见？我没意见啊，我不给你们省钱呢吗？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谢谢雾森林后，我记得不是俺们，比如说你们说爆破的时候，我一说别爆破了，你们不就说加大力度吗？那我这回我就是反向而说呗，反着来呗，这不就加大力度了吗？全军出击。先拿小蜘蛛给你扛一下。自己打吧。平 A。打眼推 A， 点一下推，咬平 A， 致命点燃，烫死了吧？来一中推 A。勾啥呢老弟，叶重推 A 咬起飞降落接平 A 吃个药闪现打不到，叶重推咬平 A， 平 A 拿下加血，其实用不着的，他没啥伤害。吃个20块，回家了。女警说过你的理解很深，哼。绕一圈啊，这位置不知道有没有眼儿。应该是有。我知道，我把眼儿排了，我吐你一口痰，拿点钱。
飞降落，死了。小黄毛人呢？挂机了。哎，小黄毛没了。这女警理解也深呢，她堵后排别人不补车。谢谢。炸！一，推，完了！啊啊啊啊啊啊啊！哇，这什么连招？恶心挂机了，我信他挂机了，原来是给对面恶心挂机。行，别急啊，我们二速海。一打换这个飞鸟，嗯，没想到吧，我有小蜘蛛。这个派克我发现了啊，我们就得在这蹲他。没有什么好害怕的。你不在这蹲他，他就开始狂了，发现没？狂妄了，开始。等女警有狙的啊，狙死了。看到我还能让你在塔下待着，兄弟，我这叫蜘蛛辅助。继续推其实可以，哎，跟我回头。起飞降落，交闪现了，推咬闪现，来一 W 推咬，往塔后跑，那能跑了吗？小黄毛应该是掉线了，而不是挂机了。把红打了也可以，走，他们家这艾克也不打红，你干啥呢？为什么要野我？嗯，为什么要野我呢？我不是很明白。居然没中，可恶！我不太敢在这儿待，我说实话，去中路杀个鳄鱼吧。吃了个经验还行。与我
相对就是一个错误。直接来一个暗夜收割者。他们需要指引。你上吧，我来守门。泰克试试能不能杀啊？居然没中！小黄毛凭什么在上路吃线？我允许他了吗？我没有允许他在上路吃线吧？啊？他凭什么在上路吃线？你凭什么？推预判。武器大师是个瞎的，没事，赶紧杀小黄毛，杀完我们赶紧跑。跳弹 ，EW 呀，不追了。不追了，这武器怎么带个虚弱呀？你干哈呢？点烟我，还打了个点烟，不错啊。我在等美甲窃魂卷了，算了，先来个850吧。你俩可打不过这永恩，那永恩没意义吗？来回搓搓搓的。技能给你封了，为啥在塔下呀？啊，因为啥在塔下呀？是不是瞧不起人了？死，再见。MVP 了，这波要再不是 MVP， 我说实话有点过分了，啊，有点过分了。